哦，性别认同障碍现在医学认为是它是天生的哈、哦，那它是没有办法靠你精神的治疗，用心理学的方式去治疗，所以最后还是必须要用手术的方式来让这些人达到一个外在跟内在一致协调的一个情况哈、哦。那为什么这些人需要做手术？根据国外的统计，在性别认知障碍或者所谓的性别不安的这些病人当中，他有极高的自杀率哦，可以到达40%，在其一生当中都有这个想要自杀的一个倾向，就是因为这个性别认知的关系。那我们手术只在帮助这些病人，让他得到里外身心的一个协调跟平衡，避免他走上一些不应该走的这些自杀啦，或是割腕这些情况。